着呢，来你拍着，很嚣张，太他妈嚣张了，这个狼，看了，森儿，哎，溜达，我人都来了，他在这站着看，饿不死你，小心啊，拔出剑来吓唬吓唬他，他跑了跑了跑了。看看我们这最近已经吃了很多鸡了，连那个我刚买的那头鸭子母都给吃掉了，我操，没把我气死。看看，给我们邻居打电话，让他过来抓他。溜达，大王疯了。看看，大尾巴狼，我们就让他在这转悠转悠。明天我们邻居说过来帮我打，早上来。你看这样子，你真是和大王一样打哈、啊。大王真警觉。觉得现在他不怕了，大王出去就他俩就打起来了。别把大王给伤了，哎，坐下了他还。往那一坐，刚才还在那撩呢。还不记号一下给我，我给他在那儿设了一些陷阱，就是那种那个绳的套索，他绕过来套索还过来了，我去，是我太蠢还是他太聪明了？你看他挠个眼舒服的，哎呀，啊，他挠眼呢，好贱呀！昨天他又啃了我两只鸡，哪儿这儿？啊、哦，那白花花的那是一地鸡毛，那边还有一滩，我啃了两只鸡给我，哎，走了。他一看，哎，鸡都没放出来呢，那我再等会儿。不要，哎，走了。他还流连忘返呢，昨天吃的可浪费了，吃了我一只大公鸡，然后把他那个胃呀、啊，还有什么心脏什么都留那儿了。哎，我这估计他回来捡个漏再舔舔，还有一块翅膀。哎呀，吃的太浪费了。你看他在那儿咂摸着昨天吃的剩下的残羹剩饭呢，在那儿。网友还让我说好好拍，怎么好好拍？就走近了是被吃还是咋？只能这狼就差我当我家当狗算了。真是，要不就只能这个距离的拍，这么凶的东西。但有听说他们都可聪明了，说就是引着那个家里的宠物狗到野外，他就是让他追，就走走停停让他追，追到他的领地之后，几只狼一起上来把那个狗干死，就是哪怕大王这种也能被干死了，可聪明了这家伙都。给你们看看这个狼，他在挑战我们的底线，他一开始把那个尸体就是叼走了之后，他叼到某个地方去吃，然后后来他就开始在我们的地盘上吃，那个地方还有那一坨白毛，他一开始是在这个地方，就在河沟子边上吃，然后呢他一看好像没啥大事儿，然后他就往前走，第二摊在那个地方吃完了，第三摊跑到那儿吃，越吃越靠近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嚣张的不得了，想把我气死，吃了他把我的雪山飞狐给吃了，就是那个小翻毛鸡，不过他也老了，他也不下蛋了。然后这是一个那个 Pollen 是那个波兰鸡公鸡，然后这上面那个黑的呢是一个双蕾丝花边，反正就是一天到晚惦记着吧。然后我就在这儿给他设置了几个陷阱，已经被触发了，但是就是没有抓住任何东西，你看被搞得乱七八糟，就是这个绳还是这样，你看这个狗头狼头从这儿走过去，然后你这样盆就把它头给套住了，然后它就挣脱不了了，就被拴住了，就是活捉它。但是我刚刚去了一趟那个 natural resource 自然
资源保护办公室走了一趟，然后他说私自设这些陷阱是违法的，不能设，让我取了。他说他会找专业的有这个证的人，他说你可以设置，但是呢你要考证，就是你过有一个证书你才可以做这些，那个证书上课可能要上两天，然后他说找一个专门已经上过课的人来给我们设一些那个脚，就是能夹住他脚的那种，设在他经常必经之路上，然后给他弄上，给我们帮我们抓。所以我现在要把他们拆下来，反正也不工作。人家邻居说来着，这个狼太聪明了，就这个上面因为我徒手设置的，上面有我的气味，所以他根本就不会走进来，他只会绕着走。但是一般他们设置这个呢，都需要把这个买来之后把这个东西煮过以后，你戴着手套去设置它，就是没有任何你的味道才可以。这狼比人都聪明。哎呀，算了，我觉得我玩不过他，太惨了。把他们都拿回家，最后再给大家看一看雪山飞狐的残躯。哎，曾经的他给我们带来了多少欢乐，就这样去了。不过欣慰的是，他已经老到不下蛋啊，还带着血呢。哎，太惨了。还有这个蠢货，也不知道是谁，反正是一个双蕾丝滑边的黑毛的。看我今天把所有的鸡都关起来了，连孔雀也关起来了，只把大殿的鸡放出来，因为大殿鸡它不乱跑。他只在我家门口转悠。哎，你们是怎么越狱的？我明明把你们都关起来了，还剪了翅膀。我还想说什么参展不参展了，咱不参展了，要命行不行？然后把翅膀剪了，然后让他们关在这那个鸡棚里，可好吗？就你们厉害啊，跳跃能力很强是吗？啊，我跳出来了，找着喂吃，你这是。剪鸡不行，我看我得在这个鸡棚顶上还得再给他弄个网挡一下，嚣张的家伙。哎，这不知道人间险恶呀。今天早上那个狼从那个地方出来的，他就站那儿想抓那个珍珠鸡，因为只有珍珠鸡在边缘徘徊，我连鸭子都圈起来了，就是一直来。我们一进去稍微安静一点，它就出来溜达溜达，然后狗就开始叫，一进去狗又不叫了，一出来狗又叫，那叫了四五回，我快崩溃了，我还啥都干不了，光那个狗大王子嗷嗷嗷的烦死了。我们目前就是说我们邻居养马的那一家 Trevor 他打了一只，他说看到他们在野地里面三个狼，不只是我来我们家那一个，三只狼啊。然后他一枪干死了一个，因为那三个狼一看到他，而且他骑在大马上，看着他冲着他走过来，啊，这狼也太嚣张了，这能伤人啊，我去。然后他直接一枪就把他们崩死了一个，因为他就是带着枪过去打他们的，然后跑了两只。目前为止就是我们的邻居在持续的每天出去打，但是这两个晚上他说出去都没有看到他们。跑得太快了，一看被打死了一个同伴，可能都老实多了。我们家最近来的次数也少了，尤其是下了一场大雨，把那个河水涨上来之后，跟后面的野地给分开了，因为河淌过去了，它隔断了，过不来了。目前为止还是好的，所以说持续看更新吧，看看能不能把他们三个全都干死，就看我们伟大的邻居了。